放下我，快逃！

文老。 义父临终前，可说了什么？他什么也没说。亚楠不孝，来迟，养育之恩，是你血偿。以血还血，以怨报怨，新仇旧恨。 何时能了啊？若是你年幼也流离失所，此刻看着待你如亲人的恩人惨死眼前，仇恨只比我更深。哎，你别太难过了。温老如果在世上的话。 他也不希望看到你这样。一场火烧完，灰飞烟灭。看似灰飞烟灭，不过是刚刚拉开帷幕。 整个沿江一带，如今都被齐天风的曹帮控制你有想过接下来怎么做？还未细想。说来可笑，我还对你一无所知。啊，其实我跟齐天风之间也有一些深仇旧账未了。那不如这样，你与我接着联手如何？你这么想、啊，你要一个人单枪匹马的话。 力量是有限，如果与我联手，我用智，你用取长补短，甚是相配哼、啊。<laughs> 我怎么觉得你早就盘算好了？嗯、呃、算是吧。走吧。去哪儿？扬州啊。扬州是江北最大的商港，到处都是曹帮眼线。 走吧。